Testing, testing. 阿弥陀佛，哎，谢谢。麦克风现在很大声，我要讲大声一点，因为我们那个季荣师姐站在坛城中央举的那一个水洗功德箱，而且写的是冬令救济的送暖活动，她每个星期都很勤劳，都把着那个箱子当作是宝贝一样，在西雅图雷战士，在彩虹雷战士都举着那个箱子。那西雅图雷战士每年都是一样的，有这个送暖活动，帮助那些游民众啊，就是无家可归的游民众。冬天呢都很冷，西雅图都下雪啊、下雨啊，很冷。所以呢，西雅图雷战士秉持根本上师的教导，每年都有这个送暖活动。对呀，你可以，没有人写给我英文，我没有讲过。拿下来。所以是两枚，但是有这个是很成功的，每天每天都有，欢迎大家赞助一下，肯定会很棒。我就想说，我要公益，我的 donation 就可以，就这样就好，不然这样子的才能多。简单。你会拿着这个箱子？Hello everyone, could I please have your attention please? I'll be going around with the donation box and feel free to chip in however amount that you feel comfortable for the winter donation for our temple. It is an annual event. Everybody, can I have your attention please?Okay, I'll be going around with the donation box. It is for the annual donation, winter donation for our temple. And so just whatever amount is comfortable that you can give, you know, it's highly appreciated. Thank you so much.
麦克风讲。阿弥陀佛，台上的上师哈，请你们帮忙一下。如果呢上面的椅子如果是有多出来的话呢，请帮忙收一下哈，不要让就是如果你旁边的位置是空的就把它收起来，因为照相的时候不好看哦。谢谢大家的合作。如果是有空椅子，不是人坐在那边的话呢，都要收起来哈，因为照相的时候的效果，为了照相的效果好，谢谢。Thank you.
班下载啊。正佛中，美国西雅图彩虹雷战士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主坛瑶池金母护摩法会，与会大众请起立，恭迎正佛中创办人无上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与会大众虔诚合掌，唱诵莲花童子心咒。观想大礼拜，一拜根本传承三师及诸佛 Om Ah Om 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二拜诸菩萨 Om Ah Om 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三拜诸护法金刚 Om Ah Om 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四平等一起走。恭请师尊接受众线上的众弟子问安。师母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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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师母健康平安，师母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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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心心，加油，好，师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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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身体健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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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祖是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加持主持者及功德主表格。敬献哈达，与会大众虔诚合掌，请释莲勤上师代表与会大众向法王圣尊莲生活佛请法敬献哈达，以表最崇高敬意。
南无无极瑶池金母护摩法会开始，观想真佛宗传承。南无大日如来，南无佛焰佛母，南无阿弥陀佛，南无莲花童子，南无莲生活佛。观想师尊与诸佛菩萨坐定放光加持，持莲花童子心咒七遍：唵咕噜莲生悉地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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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唵咕噜莲生悉地吽。做四无量观，观想行者自身的左手边有父亲及父系亲人。行者自身的右手边有母亲及母系亲人。后方有恩人师长亲朋好友。前方有冤亲债主，四周有六道众生，团团围绕，同修密法，共成佛道。做金醒手印，念清净咒及安土地真言：唵修利修利摩诃修利修修利娑哈，唵修多利修多利修摩利修摩利娑哈，唵瓦扎拉旦呵呵吽。南无萨曼多摩多兰唵多罗多罗德维娑哈。念招请咒：唵啊吽娑哈，唵啊吽娑哈，唵啊吽娑哈。众弟子一心奉请：南无根本传承上师圣尊莲生活佛，南无大拜莲花童子，南无华光自在佛，南无真佛宗历代传承祖师，一心奉请护摩祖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一心奉请护摩祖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一心奉请护摩祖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五方五佛，真佛宗八大本尊，大威德金刚，不动明王，四大天王，释迦菩萨，彩虹雷藏寺诸佛菩萨，彩虹雷藏寺金刚明王殿，金刚护法神众，真佛密院坛城诸佛菩萨，西雅图雷藏寺坛城诸佛菩萨，南山雅舍坛城诸佛菩萨，彩虹雷藏寺山神、土地神、苗架神、风神、水神、火天神、龙神、十方空行护法神众，诚惶敬主，放光加持，此次护摩。做观想大礼拜，一拜根本传承上师及诸佛。唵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善引二拜诸菩萨。唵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善引三拜诸护法金刚。唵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善引四平等一起手。大曼达供养受戒供养手印，观想供品变化无量无边，布满虚空。三供根本传承上师，历代传承祖师，护摩祖尊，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金刚护法、龙天空行、诸天神众、下师六道众生。念供养赞及供养咒：须弥四周并日月，化诸珍宝供养佛，种种珍奇诸功德，消业速速正菩提。唵萨尔瓦达达嘎达依达木咕噜那那面扎那卡尼尼耶达雅密。
做是皈依观想，观想根本传承上师，历代传承祖师，一切诸佛法宝珍宝结合起来，成为大白光给自己灌顶。念是皈依咒：南无格罗贝，南无布达耶，南无达摩耶，南无僧伽耶。南无格罗贝，南无布达耶，南无达摩耶，南无僧伽耶。南无格罗贝，南无布达耶，南无达摩耶，南无僧伽耶。作毗迦护身，手结金刚合掌手印，念金刚手菩萨真言七遍。嗡波若兰遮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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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波若兰遮利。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转诸名加持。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金刚灵杵结界加持报名表格护摩木及贡品。请大家起立恭敬合掌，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金刚棒开炉结界点起护摩火，供品下炉演化西灾祈福增益敬爱超度手印，与会大众唱诵护摩主尊瑶池金母心咒。Oh,
年轻上身体上课，长老人也坚强身体上课，做思想的身体课，讲师就像很低的人都是的坚固身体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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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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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持八大本尊心咒及念佛 ：Om Ami Deva Se, Om Mani Padme Hum, Om Panamo Lindolin Soha, Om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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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ai Samaye Soha, Om Jari Jari Chunti Soha, Om Jambala Chalang Chalaye Soha, Om Ahom Beja Guru Bema Siddhi Hum Se, Om Ahom Guru Be Ahu Sasamaha Lien Sheng Siddhi Hum.迪亚他嗡贝卡兹亚贝卡兹亚玛哈贝卡兹亚拉扎萨摩卡德黑索哈南无三十六万亿一十一万九千五百同名同号阿弥陀佛南无三十六万亿一十一万九千五百
同名同号阿弥陀佛。南无三十六万亿一十一万九千五百同名同号阿弥陀佛。请大家起念，请佛注释，起愿文。具德妙善圣尊秘密主，十方世界佛刹成数佛，大悲有情海会众菩萨，护教金刚空行前顶礼。世间三毒炽盛夜漫漫，身心摧折轮回苦无休。圣尊明念降生度迷情，三宝于是微光护群生。人天福田所依金刚身，受戒传法灌顶次西地。佛子祈请注释转法轮，利乐无量无尽众生界。回向，愿同念佛者同生极乐国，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见佛了生死，由佛度一切。真佛宗众弟子一心祈愿护摩祖尊，如母亲般的无极瑶池大圣希望金母大天尊，慈爱护佑圣尊，一切灾障皆消除，从此身强体康健，身心愉悦大自在，正义敬爱皆饱满，无忧开火常住世，真佛法音密法传，闻佛说者得救度，祈愿加持师母，病业退散百病消，心静心安气和顺，身体健康易开怀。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做总回向。一心敬礼，瑶池金母大天尊。一心敬礼，瑶池金母大天尊。一心敬礼，瑶池金母大天尊。敬礼。随侍董双成喜飞球，敬礼华林梅兰姚姬义父，敬礼青鸾少鸾幼鸾，敬礼三千空心母。瑶池金母大天尊，普陀金刚，祈请接引游民众往生清净佛国，祈请加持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逢凶化吉，道心坚固。祈请加持
度化众生业慢，祈请加持智慧方便合一，出世入世戒得吉祥，瑶池金母大天尊，天罗神在罗神，人离难，难离身，一切灾殃化为尘。愿所祈求圆满。祈请加持瘟疫退散，病毒退散，刀兵戒退散，地水火风灾难退散，一切不祥退散，恶言退散，恶念退散，问共念三遍百字明咒：嗡贝扎萨多萨玛雅玛努巴那雅贝扎萨多德努巴迪查揭咒密巴瓦苏多卡耶密巴瓦苏波卡耶密巴瓦阿努拉多密巴瓦萨尔瓦哈西迪密布那雅查萨尔瓦噶玛苏查美吉达姆斯里仁格鲁吽哈哈哈哈和巴嘎文萨瓦达他嘎达贝扎玛咪门萨贝兹巴瓦玛哈萨玛雅萨多阿吽佩吽贝扎萨多萨玛雅玛努巴那雅贝扎萨多德努巴迪查揭咒密巴瓦苏多卡耶密巴瓦苏波卡耶密巴瓦阿努拉多密巴瓦萨尔瓦哈西迪密布拉雅查萨瓦噶玛苏查美吉达姆斯里仁格鲁吽哈哈哈哈和巴嘎文萨瓦达他嘎达贝扎玛咪门萨贝兹巴瓦玛哈萨玛雅萨多阿吽佩吽贝扎萨多萨玛雅玛努巴那雅贝扎萨多德努巴迪查揭咒密巴瓦苏多卡耶密巴瓦苏波卡耶密巴瓦阿努拉多密巴瓦萨尔瓦哈西迪密布拉雅查萨瓦噶玛苏查美吉达姆斯里仁格鲁吽哈哈哈哈和巴嘎文萨瓦达他嘎达贝扎玛咪门萨贝兹巴瓦玛哈萨玛雅萨多阿吽佩。做观想大礼拜，一拜根本传承上师及诸佛。Om 啊 Hom 观想顶礼，回天心善印，二拜诸菩萨。Om 啊 Hom 观想顶礼，回天心善印，三拜诸护法金刚。Om 啊 Hom 观想顶礼，回天心善印，四平等一起手。念圆满咒 ：Om Brim Om Brim Om Brim Om Mani Padme Hum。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感谢根本上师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主坛瑶池金母护摩法会。现在请大家观赏有一段影片。由世界真佛宗总务委员会率真佛全球道场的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同门一心诵经持咒修法回向。这里的众委会的代表是哇，太大声了，太大了。
这里有中委会的代表一段话：无上尊贵的师尊好，师母好及大家好。自十月开始至今，短短的一个月，世界真佛宗总务委员会率真佛宗全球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及全球道场同门，一心诵经持咒、修法回向，慈悲护佑圣尊莲生活佛消灾延寿。全球真佛弟子已经持诵超过4000万遍瑶池金母心咒，超过1100万遍高王观世音经，全球45位真佛宗上师起建了111坛瑶池金母护摩活供。10月25日，全球109座真佛道场共同起建了109坛瑶池金母会供大法会。许愿弟子们一心共同努力的回向，能感动天地，圆满我们回向师佛师母佛体安康、长寿自在的恳切心念。Om Guru 连声 City Home， 请大家观赏以下影片。Oh!
地吽吽金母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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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吽非常感谢中委会的这一段影片。现在请大家虔诚恭敬合掌，我们一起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做宝贵的法语开示。我们敬礼传承祖师，敬礼了明和尚，敬礼萨迦正空上师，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敬礼图登达吉上师，我们敬礼坛城三宝，敬礼敬天父母的祖尊瑶池金母大天尊。师母丹增嘎咒图登西地图登卡玛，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以及各位同门，还有网络上的同门，大家午安，大家好。你好，大家好。新早，干们。爱死的了。谁人的？我拉米哥。哥哥拢唔错。是国音。一句吧。几毛几？九米。牙皮。不灵不灵。こんにちは。那现在先通知大家，下个礼拜天是12月10号下午3点 PM 是阿弥陀佛的护摩法会。那今天是瑶池金母，下礼拜是阿弥陀佛，难道下个礼拜又是地藏王菩萨吗？那是三本尊。好，下个礼拜是阿弥陀佛的护摩法会。好，那大家都知道阿弥陀佛呢，这不用介绍了。这是家家弥陀，户户观音。这度众生很多的阿弥陀佛。啊，今天有人生日，那就唱个生日歌吧。是那吗乌拉达文扎米乌扎干，
是那嘛的班扎乌木吉达干多阿干，是那嘛的萨德拉塞哈生多沙，是那嘛的班扎乌木丹塔阿吉呀。Happy birthday！ 那今天是瑶池金母的复盟，跟瑶池金母我已经讲过了很多次了，没有瑶池金母就不会有卢师尊，没有卢师尊呢，就没有真佛宗，没有真佛宗呢，就不会有今天这样子全世界真佛宗的道场。那刚刚看了中国会做的为卢师尊为师母这个祈福的啊，衷心感谢。当初的瑶池金母要我出来度化众生，我说我什么都不会，他说以后你就会了，慢慢的学习一直到了今天，从26岁一直到了今天，已经快台湾岁是80岁了，时间过得很快，希望这个传承会一直的持续下去。千秋万岁，香烟不断，一直有这个传承，让所有真佛宗的弟子能够沐浴佛光，得到了佛菩萨的救度，修行有所谓的自力，也有所谓的他力。像阿弥陀佛，你跟他祈请，那就是你将来能够到了西方极乐世界，只是借着阿弥陀佛的他的力量把你接引到西方净土。要靠自力去修行当然也可以，但是自力像戒定慧都是不容易的，不是很容易的，所以必须要配合自力跟他力，
在白教里面，藏密白教，香八格举，香八格举，他把祈请也是作为加行，作为加行，也就是说，你必须要祈请。我们祈请西方极乐世界三一孤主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在我们念佛的时候，阿弥陀佛的誓愿显现西方三圣，接引我们到西方净土，这是非常重要的。瑶池金母也是一样，还有一个云土隐藏起来的，就是瑶池仙境。瑶池仙境，瑶池金母是大罗金仙，我们讲释迦牟尼佛，他也是金仙，也是金仙，也称为金仙。瑶池金母如母意子，子意慈母，那么彼此之间有自己的力量跟瑶池金母的力量，你就能够到瑶池仙境。仙境哦，瑶池金母有很多的法，瑶池金母本尊法、瑶池金母八大法、瑶池金母九转玄功、瑶池金母一时神兵大法、瑶池金母秋财招财法、瑶池金母壮年魁星大法、瑶池金母水供法、瑶池金母马上有钱法、瑶池金母替身法、瑶池金母愤怒身斧头金刚、黑面金母不共大法，很多很多的法。我常常念一个咒，我是念台语的，上清上帝东华大帝君要地金庙大天尊，令我人生修六家天书，便书六家六点之心，天有十二客路，那言天路五人，同时身边三万大将，飞空大将、浮海大将、空空大将，各领身边百万，助我人生发力神通变化，以德合金。我经常念这个咒啊，然后念九日真言：临兵斗者，戒阵列在前。画九日真言：临兵斗者，戒阵列在前，用这样子加持师母，他在很短的时间里面，他
他就可以恢复他的元气，元气，呵护他的元气。啊，经常是这样子的。这个收起笔记里面记载，每一次扶着他，他不能动，扶着他坐上车，从南山雅舍开车到西雅图雷藏寺真火密宴，时间也不超过几分钟。这段时间呢，我是念咒加持，念高王经。他一到了，马上他就忘掉，他自己是被抬着上车子的，下来他就是用走的。每一次都是这样子。我们这里有很多人都看到这种现象，那知道的人举手一下。好，好多人，对，对，师母就是这样子。上车的时候明明没有办法上车，给他抬上车。才几分钟的路程，他下车就是可以用走的了，甚至有时候他还用跑的。所以我称我那一部车子叫做灵疗车，我好像有写在书上哈，收集笔记。药师金母很厉害。非常的严肃，轻忽不得。我很谢谢药师金母，因为26岁蒙他开始教导，一直到今天80岁，我仍然在学习。我人生的智慧，入世的智慧，出世的智慧，入世的方便，出世的大智慧，都还在学习。修行便不容易，我们讲笑话吧。这个闺蜜因为晨跑跟男朋友结缘，她把这个秘诀传授给我，要主动，要大胆，要热情。之后呢，去公园晨跑了几天，结果今天早上晨跑时，一位阿伯拦住我，他说：“肥妞啊，你对那些晨跑的少年做了什么？为什么他们都不敢来晨跑了？”阿公跟阿嬷参观了养猪场，祖父祖母参观了养猪场，看见
主看见猪呢挂了奖牌，喉咙哑，年纪大了，咽到口水也会呛到。祖父祖母参观养猪场，看见猪挂了奖牌，好奇地问：这个猪场的主人，这个主人就讲，挂铜牌只一周配种一次，挂银牌是一周两次，挂金牌是一周三次，每天都配种的挂钻石牌。这阿嬷听完的话跟阿公讲：你呀，连铜牌都没有资格。这个不怎么好笑啊，这属于美国的笑话哈。参议员 M 杜先生下班以前打电话给太太，说下班要带两个同事回家，叫他把家里所有 Made in China的东西通通收起来，以免被说我们不配合 Trump， 不爱国货。结果回家时看见门没有了，窗子也没有了，家里所有的家具装潢都没有了。正在惊讶的时候，他太太什么也没穿。就走出来了。这个是那时候这 Made in China 的东西在整个美国任何一个地方都是 Made in China， Made in China， 包括穿的衣服也是。食衣住行都少不了的。现在进驻，你问我答。上面写了几个字，看了。念给大家听，本来不想念的，还是念吧。为避免被国安部门约谈，请师尊慈悲，不要念出国家的名字。地球也不算小了，地球实在是讲起来是很小啊，其实也不算小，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都承认出布拉斯库，
叹一口气，就是这样子而已，不再讲。师尊佛安，近日阅读师尊最新的文集《多事的情缘》，了解到八位白色的空心木、云华夫人等，都随师尊下生人间，而此诸多大神转世，亦有不凡的修行因缘。例如八位白色的空心木，便有圣尊法身四受智慧灌顶，以秘密法通脉轮，以彻切法立断烦恼，直找其成就很不凡。而我等弟子根气便不具足，若以修达此境，若非经年累月，实不可达。然而弟子已有发心，誓愿未来在脚下这片土地建立雷藏寺，弘扬真佛密法，故弟子因此产生疑问，望圣尊一一解答。一，我等弟子会上根气者，在未来建立雷藏寺后，是否应该引请此诸空行等大根气者作为寺庙以弘扬佛法的主导人？这个当然呢、啊，一般来讲起来呢，上根气、中根气、下根气，你有这样子的花心，那么你就是上根气。其实发菩提心非常的重要啊，发出这个像那个《维摩诘经》里面所讲的，听到了维摩诘讲以后了，都发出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这个就是发心，你有这个发心啊，就是大根气。所以弘扬佛法，寺庙跟佛法的主导，当然有大根气来住持，那是更好。其实你自己也是大根气啊。哦，因为修行有先有后，有早有晚，让懂得多的人去主导、去领导，让他已经有那个境界的人来指导，才不会走错了路，这是当然的事情。第二个，他问弟子，虽然明白佛性不二，人人借由大日如来而来，人人本是大日如来的道理，但依曾于梦中见到前世的片段，知我便非大来历，而是观音菩萨托付大白莲花童子代为管教的小小童子，而且是顽皮的小子。菩萨还特地嘱托师尊要严厉管教，好好的磨练他，虽只知此一段过往一挥前部，但弟子实在担心自己顽劣不能自度，更谈不到度他，故在誓愿弘扬
真佛密法的道路上生出胆怯之心，所以弟子更加疑惑，请问师尊，我等平凡之人是否应当发心合掌如来家业，还是发心做补助就好，去帮助白色空行母或者云华夫人、莲花童子等大根器弟子弘扬佛法即可？他是想说他自己没有办法担何担如来大业，想要退居这个第二或者是第三啊，这个是老二哲学。那辛苦别人来当，自己轻松一点啊，在后面跟随就好。但是我觉得是这样子的，花心，你有这个心就是大根器的。其实我在做事情呢，像我来讲，我倒没有讲说我自己本身是大根器，我是每一天按部就班，每一天修法，从来没有停止过，我是在争取时间呢。像晚上回去，像今天晚上回去，那连齐上师开车，我绝对是上车以后我就开始修法，一直修到回到家里耶。我在车上没有说晚上回去的时候，那连齐呢？我是不是每一次回坐你的车回去，每一次都修法？我不敢说我自己身体怎么样，咳嗽或怎么样，还是要做。你看那个，我超度，没有一天停的，没有一天停的，不敢停啊。我看有修法的时间，我就开始修法了。坐在车子上，我不会东看西看，我根本不知道路这个 I-90 现在风景怎么样，从来没有。我眼睛一闭就开始修法，一直修到了眼睛张开。我没有一次停过，我就是这种精神啊。其实我很笨拙的，我这个人很笨。同样的一个法，我一直在做，一直在做，不停的，每天都做，每天都做，文章每天都写，画每天都画，修法超度啊，利益众生的工作每天做。我不管什么大根器、小根器、中根器，反正我就是做。我就是规定自己，如果有一天呢，像昨天晚上回去很晚了，我昨天晚上差不多也是2点多才睡，上了床，花姐没有跟药师金母跟斧头金刚齐请，也没有跟十轮金刚齐请，然后赶快从已经上床了再下来，
赶快再跑到坛城面前跟瑶池金母跟斧头金刚再祈请，因为忘了已经很晚了，两点多了，差不多人都睡了，很安静了，忘了祈请，也没有跟石轮金刚祈祷，我就下来，就赶快做，做完了再上床。年纪大了，突然间会忘了，但是修法绝对不能忘。我就是这样子笨的，所以跟这位先生讲，我自己认为自己也不是大根器，但是我一定要把今天的功课做完，连祈请都不能忘。所以呢，可以讲，再辛苦也要做。这样子喉咙不是很舒服，还是要上法座啊。他们准备这些纸就是我流鼻涕擦的，很怪啊，本来鼻涕一直流的，今天中午吃饭的时候还流，没办法，终于想出一个办法，用酒精啊，这个用酒精消毒啊，喝了一点酒精，然后连鼻水就停。喉咙比较容易呛到，喉咙那吞口水有时候也会呛到，就会咳几声。我年轻的时候在法座上，哇，不得了的，好狂的口气，听到我咳嗽一声，我给500块美金呢、啊；听到我打喷嚏一声，给1000块美金。年轻的时候在法座上讲，现在呢，我会亏死。咳嗽、打喷嚏，哎，是今年呢，今年。真的，我年轻的时候，你听到要听到我咳嗽、打喷嚏，不可能的。所以我在法座上开口讲，咳嗽一声，你听到了，给500；打喷嚏一声，你听到了，给1000美金哦。现在呢，所有的人都听到了。我再多的钱也不够，不够。嗯，此一时啊，彼一时，真的。有一个病人向医生哭诉，我的左脚痛死了。医生回答，我们检验你的左脚，检验你的腿了，大概跟你的年纪大有关系，是退化。病人讲，怎么可能呢？我的右脚跟左脚是同一个岁数，为何我的右脚就不会疼？
啊，这医生答不出来。这个大哥弄了一支双筒的猎枪在家里，每碰到大嫂发脾气，大哥总是二话不说就到旁边去插枪。这个大嫂直吓得面无人色，一场内战还没开始便结束了。这个我忍不住问大嫂，大哥是要杀了你吗？大嫂说，不是的，我是怕他自杀。年纪大了，电话也不响，聚会也没有人来约了，日子越来越清静了。回想这些年赚了个三亿，一个是回忆，一个是失忆，一个是非常不容易，这个就是人生。好，我们讲维摩诘经。银河为离，什么叫做离呢？离就是离开的意思，离我跟我所，离开这个我跟我所啊。我昨天讲到主跟宾，这个我当然也是宾，我所更是宾。这个所谓的离开我跟我所，这个一般来讲在佛教里面是这样子，是两个执着，两个执着。一般人都执着我，你因为执着我才会有烦恼，你又执着这个我所，又执着着我所，那更加烦恼。什么是我？根本就没有我。什么是我所？也是空的啊。房子、车子啊，你身上带的东西，你所有的都是空的。你是依附这个我啊，这个我本来就不是你的，但你执着，因为有我跟我所有的，所以才会有执着，有烦恼。所以这个必须要离开，维摩诘讲的。离开我跟我所，这个意思。因何离我跟我所？为离二法，我法跟我所华，华就是宾。因何离二法？为什么要离开二法呢？为不念内外诸法行于平等。这个解释呢，为不念内外诸法行于平等。你离开了自我，就是说你并不是说
你做每一件事情都为我自己做的。真尿息啊，咳嗽500块，大家都听到，喉咙真的是不太好。这个叫平等舍了，我们讲实在话，就是说做任何事情并不是为我做，也不是为我所做，只是为什么，没为什么，就是这样子做。我刚刚讲了，我做超度法，我并没有为什么而做，也不是为我做，那你为什么做？我就是这样子做。那你目的是什么？我没有什么目的啊，但是我就是这样子做。这叫平等，平等舍。我把时间花在修法上面，说要救度众生吗？这口号太大了。我就是这样子做而已，这叫平等。我并没有分善，并没有分恶，也并没有分啊这个哪里人，只要来的就是有缘。那些幽民众只要来的就是有缘。不念内外诸法，行于平等。云何平等？什么叫做平等呢？为我等涅槃等，一切都是极净。涅槃就是极净，为我等涅槃等。为什么会这样呢？我即涅槃，此二皆空。当然是我空啊，涅槃就是如实空，两个都是空。以何为空？但以名字故空。什么是空呢？这个名字就是空啊，像卢生言就是空啊，其实法也是空啊，什么都是空啊。我们只是做，并不为什么，这个也是空啊。如此二法无决定性，我跟我所不执着，我跟我所便没有自信，都不是自信。那大家知道呢，我就是四大假合嘛，五蕴也是空，四大也是空，这个我本来就是空，四大假合。没有自信，我所更没有。这个像我使用的、身上带的，其实也都是空，将来也不知道归哪里去。那不绝对不是你的东西，都不是你的东西。
如果这样子叫做平等舍，无有一病，就不会有什么颠倒、烦恼，还有妄想，都不会有。唯有空病，空病只剩下这个病，但这个病也是空的，病也是空的。唯有空病，空病亦空。你看读这个维摩诘讲的，真的是空空啊，那全部都是空嘛，那还做什么？都不做了，不做不行了，不做就是玩空了。你如果对什么都没有兴趣，那就是玩空了。像我们莲池上师啊，对不对？他在温哥华，他还要准备把这个，请坐。我看他在计划盖一个很大的这个，华光雷上师要迁移，另外有人要投资一个很大的一个区，啊。有一个穆斯林的人要投资很大的区，那么你自己也想说在这个区里面跟他合作，他也想跟你合作，就盖一个这很大的这个雷藏寺。他就把那个图拿来给师母跟我看，他没有想到他年纪那么大了。如果是我啊，哪想，什么都不想。我现在是什么都不想，一江春水向东流，干我什么事？我没有什么计划，我是照我的修行修法画画在过日子，画画修法啊，问世就是这样子在过日子。我也没想到要到哪里去，也没有想说将来啊还要盖这个雷藏寺。人家呢，他还是他有他的喝胆如来大业，还要盖那么大的雷藏寺。我一看呢，阿弥陀佛的，还要那么辛苦吗？他还画图，哪个地方要放在哪里，护摩宝殿要放哪里，这个东西要放哪里，要在楼上还是楼下，我管他什么楼上楼下。我已经不管了，这也不行，会落入王空。他有事情做也是好，我知道什么都是空。所以人家问我，你期待生活中将来会发展成怎么样子，我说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也没有期待。刚刚还讲了，传承不断，千秋万世，香烟不断，那不干你的事。嘴巴是这样子讲，要断就断，不然要怎么样？你又不能复活，我又不能复活起来说，我是过去式的卢生燕，现在我要重新要创立，算了，现在我剩下的就是空病，就是病，
这个病也是空，是有极菩萨以无所受而受之诸受。那空的是什么位？有受又等于没有受，没有受又等于有受。这个维摩诘讲话真模棱两可，哎，对不对？我回去要跟他吵架。有极菩萨以无所受而受诸受，无所受还要受诸受，有受等于没受，没受等于有受。我总不爱听他讲话，很不喜欢听他讲这种话。有等于没有，没有等于有，实在是没有办法形容啊。他只好这样子讲，我也原谅他。未具佛法，以不灭受而取证也。未具佛法，以不灭受而取证也。其实啊，还有什么取证不取证？你就是这样子做就对的啦。取不取证也不在你。就是这样。人家虚云老和尚那么老了，他还在盖庙。他说：“你为什么那么老了？你也住不起那么多庙啊！你为什么要盖庙？你会住在这个庙吗？不会啊。但是我是在播种啊，庙就是佛的种子啊，我就是要盖啊。啊，盖起来又被日军来一下子炸弹一炸就没有了，你为什么要盖呢？”你的庙一下子就被日军炸了，就没有了，盖得那么辛苦干什么？没办法，就是盖。他莲池，就是盖，对不对？那是佛的种子啊，炸归他炸，他要轰炸归他炸。烧归他烧，盖在我，我就是盖。像我现在来讲，我就是修法。至于结果怎么样，那不理会。那莲池也是一样啊，我就是要把这个佛的种子盖下去，啊，将来归谁？就归谁，都不管了。色身有苦念恶气，众生起大悲心。我告诉你，就是因为看到众生的苦啊，身体的苦啊，还有恶气啊，那个六气全部都是苦啊，才生起这个大慈悲的心啊。大慈悲的心，我既调伏，宜当调伏一切众生。我不但调伏自己啊，也调伏众生啊。但除其病而不除法，为断病本而教导之。这个哈，教导众生。自己有病，众生有病，当然要把这个病要给它去除掉，但是这个法便没有去除，便没有而不除法，为断病本而教导之，就教导众生，这只是一种慈悲。所以我因为知道自己身上有病，你会体会到众生的身体有病是什么样子。你得了这个病以后，你知道这种病的苦，你也知道众生的苦。
因为你知道你自己的苦，知道众生的苦，你才会起慈悲众生。你没有受过这种苦，你不知道这种苦，你不产生慈悲心。你得到这种苦，你就会产生慈悲心，因为众生也会有病，也会你也会慈悲众生。所以这个是互相的，互相的，就是因为这样子来做一种教导众生，教导众生就是慈悲众生，教导众生。我只能够这样子讲哈，这个啊，这边还有哦，你也在谈病啊，你都好，谢谢大家，我们来见面。非常感谢根本上师法王神尊连生活活宝贵的法语开示。大家把各自坐的椅子叠好放在两旁，请留意你们旁边的哈，不要撞到，互相不要相撞到。啊，椅子放在两旁，也可以挂在那个椅架上。现在我们恭请师尊带领大家顶礼坛城。做观想大礼拜，一拜根本传承上师及诸佛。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神印，二拜诸菩萨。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神印，三拜诸护法金刚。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神印，四平等一起手。恭请师尊接受众线上的众弟子感恩之心。阿弥陀佛，扎西达勒，全部都是对对对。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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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扎西达勒
Still miss to translate receiver. Please return the translate receiver. Still missing to translate receiver.关顶的时候，请大家在护摩殿里面的同门先让给在外面排队的同门优先关顶。如果外面很冷，大家可以先到这个护摩殿里面，护摩殿里面就还有位置，如果外面很冷的话可以不用站在外面，但是如果有同门是站在外面的，请他们优先灌顶。没有相关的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赐授瑶池金母法灌顶，含有皈依灌顶。金木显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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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
金木水滴轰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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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木水滴轰。Still missing two translate receiver. Please return the translate receiver. Who have the translate receiver? Missing two. 奇怪，他们可能是在外面。感恩师尊的加持，